如果你家的水龙头也像这样洗个手见的到处都是水，那这款升级版水龙头机械臂你可千万不要错过。随意拉伸旋转，洗手时水花不会喷的到处都是，2道出水切换自如，还可以实现向上出水。刷牙时活水直接漱口，洗头洗脸方便又卫生。通用接口安装简单，适配市面上各种洗脸池，轻松实现长短高低全角度灵活用水，简直不要太好用。我们厂家直销好用，您告诉10个人不好用，您告诉100个人。源头厂家就是那么任性，这个价格简直是太划算太划算了。不是因为卖不出去，也不是因为质量不好，而是因为厂家库房到期了，还有一点点库存，全部以工厂低价出售。不管你是几十万还是几百万买的房子，厨房都要备一个这种水龙头，真的是太好用了。它是不锈钢的材质，拿在手里面沉甸甸的，相当有质感。内芯采用的是加厚的黄铜，质量特别的好。这个水龙头可以360度自由旋转，不管你家里面是1个槽还是2个槽，都可以去使用的。平时我们用它洗头、漱口、洗衣服真的特别方便，而且厂家还贴心的给咱安排了2个软管，一根是接冷水的，一根是接热水的。平时去外面买这软管都要30-40，今天厂家只发一整套包邮，是真的便宜。而且它这个安装也很简单，拿回家咱们自己就能装。就这种高品质的水龙头，你随便去外面商场买一个都要100-200的，今天市场价清库存才卖这个价，有需要的家人们赶紧冲！这洗头也太舒服了吧！小女人在这洗也非常香，真的是舒服他妈给舒服开门，舒服到家了。双出水切换，喷泉水柱，可以漱口、刷牙、洗脸，以后牙杯、脸盆都不要。强力花洒还能360度旋转，无死角冲洗台盆，安装也十分简单，赶紧安排上。